让国中生能更清楚今年会考不一样的地方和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。这次寿山高中校长徐忠胜和国中教育科长蔡胜协特别上北桃园节目，帮大家整理国中教育会考常遇到的问题和有哪些需要注意的地方。5月18号、19号就要举办国中会考，面对人生第一次的大考，难免都会紧张。校长也表示到，放轻松的去考，才能发挥出平常的实力与水准。那孩子的部分呢？我觉得哈，这个就是把你这个三年来所学呢，那利用这一次的会考呢，那好好的表现就好。那事实上呢，也不用太过紧张哈，因为紧张反而会让你的表现失常。对，所以我想用平常心来应试。那平常心，你就能够把你最好的实力展现出来。除了身心上的调试，科长也在这提醒面对人生的第一次大考，最容易遇到的违规问题，像是圆规不能有量角器的功能，手表以指针式最为安全，各位同学最容易犯错的就是铃声还未响就翻阅题目，这些都是考场的大忌。所以这边也提醒家长，我们考生哦，所以在考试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进入考场要检查手机是不是先拿出来的，它电子穿戴装置把它拿下来，然后所有电子铃的这个闹钟呢都把它拿掉，这样避免呢辛辛苦苦准备的这个成果因为一不小心呢，然后就扣分。啊，有量角功能的这个圆规进入场，那这个也是违反市场规则。那这些都是往年哦，我们发现考生比较容易犯的错误，我想在这边也特别要呼吁啊，我们的考生跟我们家长也特别留意。当然，这些考场的规则会要求的这个细部的部分呢，我们都会请我们各国中哈，这个在班级里头或者是全校的宣导里头，都会加强好来告诉我们所有的场的这个考生，那也请考生来注意哈。所以这次的会考，科长也特别提到八个字。适性扬才，终身学习，就是希望同学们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兴趣发展，就近读书，让孩子们从兴趣去发展。想知道会考还有什么该注意的事项，千万别错过了本周六晚间6点的第4频道桃园有线新闻范阳福采访报道。